盘点汽车保养中你们会遇到的问题，这期视频给你们讲明白。当然，你们比较关心的就是价格，198有一个4升的全合成机油和一个品牌的滤芯。那除此之外呢，你们还会考虑到一些增值服务。咱们去问一下老板有什么样的增值服务。哎，老板，我想问一下，来咱们小拇指保养的话，除了品牌机油和滤芯能给到我，还有什么样的福利能给到我呢？我们还会把你的车辆加满玻璃水，还提供这个24项的安全检查，把你的发动机机舱清理干净，还给你4个轮胎充气，还提供一个5公里的救援服务。那等于说这198全部都是包含在里面了，是吧？他们比较贴心的是保养完还会给你做一个汽车清洗。当然还有一点你们比较关心的就是门店位置。那小拇指呢是全国多家门店通用的，就是你拍了这个链接以后，就进去选择门店就可以。就这个价格的话，你们不要再说开车保养贵了，198真的很性价比，你们左下角可以直接去囤的。